再见。哥，看来除了咱俩以外，最近还有别人来看北叔叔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我还没看完呢。你看什么新闻？有什么好看的呀？我这要追剧了，你这个什么时候看都是可以的，早一点晚一点没关系。你给我，我先看一会儿行吗？告诉我，咱们俩不就已经说好了吗？把《雷雨》《甄嬛》《林一》一下翻篇了，你还关心雨天干嘛呀？我是关心股市，我还看不出你吗？ 你要真担心他，你倒是联系啊。先都分开了。再说了，他也有人陪。哎，你既然说到这儿了，我就得郑重其事的告诉你，我听同事说，雷雨真跟许攸要结婚了，你知道吗？ 真的吗？如果是真的，那我就祝福他们。我真的是怀疑我自己三观落伍了。你祝福他？雷雨真现在要结婚了，新娘不是你。你在这儿一副你若安好便是晴天的样子，这事要是搁我身上，早就晴天霹雳了好吗？我和他早就没有关系了，他和别人在一起。 这很正常啊。不是，我都真的怀疑你们俩有没有真的爱过。你真是大度，你还祝福他。思琪，相爱是两个人的事情，可是离开却是一个人的决定。只有我选择离开，勇敢的放下，才是对他真的负责。我只是觉得说，你们两个之前经历了那么多。 如果到最后能在一起，这该是一件多么美好的事情！我现在只想把我的工作室弄好，只要他幸福，我做什么都可以。离开一个人的方式有很多种，而我会选择安静的、默默的离开。我们俩还真不是一类人。 我一点都理解不了你为什么要把自己弄得七零八落的，自己躲在角落里默默的舔伤口。小苏，我真的想你主动出击，去找雷雨争论个清楚，到底是缘分尽了，还是误会一场？毕竟两个人经历了那么多，如果真的不能在一起，就太可惜了。 老雷总，我来看您了。您以前总是叫我儿媳妇儿，我知道那时您生着病，难免会说胡话。可是我听你这么说，心里还是挺高兴的。可是缘分这个东西，谁都说不清楚。
不会怪我吧？哥，我猜那花儿是杜小苏送的。这么痴情又肯默默付出的女孩，现在真的不多了。我都快被感动死了。看得出来，杜小苏心里一直惦记着你。只是这段时间发生了太多的事儿，她又一直被蒙在鼓里，心里肯定特别不好受，所以对你冷淡点，那也是人之常情。哥，不管你俩最后有没有在一起，你都欠他一个解释。我不是没去看他，是他不肯见我。感情的问题，男人永远应该更主动一点。男人如果不思进取，女人只会永远把话憋在心里。哎，我就问你，你是不是永远不打算跟杜小苏见面了？你俩就靠那干掉的花来联络感情？哎，如果你要真的不主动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对于我上官来说，在这世界上唯有家人和美酒这两样不可辜负。我看你小子是皮痒痒了，要不晚上去击剑馆咱俩再切磋一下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哥，上次我的腰伤还没好呢。再说了，我这么做是为了你好。我说哥，你都打算不理人家杜小苏了，你还不让别人对他好，是不是太没有道理了？行了，我知道你小子在这刺激我呢，我自己的事情我心里都清楚，别说了。今天是雨天重生的日子，你作为雨天的一份子，难道不想和大家一起喝一杯吗？从小到大你还没离开过妈呢，妈舍不得你。你在外面一定要好好的向人家学习啊，好好的工作。妈，我知道了，您回去吧。嗯。妈，我走了。嗯，走吧。向延安保重。